我是一个老师，这是我们说的第67个玩具，怎么又是手工啊 ？DIY 吸尘器是不是完全看不出来是个吸尘器？那么就来看看这个吸尘器是怎么做的吧。回到这个小开关，将电池和接在中间，另一端要接上马达。那接下来要用刀把它削开。剪裁之中要请家长或老师。哦，我就是老师。哇，削开了，马达固定在这个东西上边，开关固定在上面，瓶子固定在了这个板板上。哦，现在它已经是一个吸尘器了。那我们就看一下它们能不能吸尘吧。哎，你看真的就吸起来。这个螺丝呢？啊，真的完全没效果呢。这个呢？它吸起来嘞。啊，这一坨太空沙，它能不能吸起来？嘿，大哥，吸点呗。千万要关注，再不关注叫家长啊！